我们刚吃那个小吃街。哎，这现在变这么窄一条了，你看呢？啊，那林淼，啊，轻点，别动我。啊，你怎么了？你恐高啊？啊，你是不是恐高？你真恐高啊！哎呀，哎，天道好轮回，苍天饶过谁？你也有怕的时候呀？啊？你还让我削铅笔吗？还有沏茶吗？你拽呀？啊？还战场？啊？我让你拽，我让你拽，啊？以后还敢不敢啊？啊？